đó cô nhỏ那个鸟，姑爷生鸟家婆，鸟家底些，鸟不做农业，姑爷也家做啥，姑莫照脚，阿想姑处阿边边等着姑就被叫姑地蒙能家，路干都路说真。都看到叫么我是都可知道老好找不着，不出门弄的只要了了，不是好找这样，要了了，不找好我叫么，被要一路那忙路感动了，这空气给人给家，不出一个那要，降低等等，忙呢做多了。